个遥控器相对应的，我插到里面，对不对？我按遥控器有反应，对不对啊？好了，这个也是一样，有反应，是吧？有反应，有反应的情况下，后来怎么样呢？好了，看一下这个屏一样的啊，这个是看一下没有433没有，对不对？那我按住它，把它调，一直调到这个波形，这里有个波形出来以后，看到没有？这不反啊，对，放反过来啊，这315偏了一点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偏了一点，我找个螺丝刀。卸下来，好了，卸下来，这里有一个2个啊，选择频率的，现在的频率，现在，这个盖上盖它会有点偏差，所以它的手感不一样，它是偏差。你看现在偏到这边去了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我就把它调整嘛，对啊，这里有个可调是调频率的，我把它调到。调整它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调整了以后，好了，我就拿这个遥控器来学这个的时候呢，要怎么样呢？这里有一个，最底下有个跳针，把它拔起来，有个帽子，然后把它短上去以后，你看按一下它是灭了吧？是不是？跟那个一样，也是按一下灭了以后呢，我拿着遥控器按着这个按键对应，啊，这个省3下。省了3下灭了以后可以放开了，然后选第2个按键，省3次 ，OK， 然后第3个，好了，这个按键只有3个，对不对？那就学了3个。那你想这个剩余的你可以学，也可不会学，你可以重复学1个按键也无所谓，那就是2个按键是重复的。你有4个按键的，那就是1、2、3、4一路学过去就4个。好了，4个了以后，现在你去试啊，要把这个。一定要拔掉，放过来，放到这里，然后现在就可以遥控了，对不对啊？这功能是对应的了吧？啊，这个